熊猫哎、欸，熊猫猫猫猫，对呀、啊，熊猫哦。好，然后呢？你看，母鸡在买牛奶的时候，车推车被小鸡推走了。对。他们要推去哪里呢？他们推去买好多好多的糖果。对。对不对？对。哦，你看他们一直拿，一直拿，一直拿。对，然后他们后来把车车推去哪里了呢？又跑去买了布丁、甜甜圈，这是什么？牛奶。牛奶，这好像养乐多，对不对？它好像养乐多。它长得好像养乐多。后来他们把车车推去哪里了呢？结账。推去结账，对。然后母亲妈妈说：“不行，不行。”那么多糖果都不是我们要买的哦，还好母亲妈妈没有让他们买到那些糖果，对不对？对。因为吃太多糖果会怎么样？你记得吃太多糖果牙齿会怎么样吗？蛀牙。对，吃太甜牙齿会怎么样？牙齿就会蛀牙。对呀，哈，好啦。后来他们就一人拿了一只什么回家呢？糖果。这是棒棒糖。棒棒糖会，棒棒糖会蛀牙吗？嗯，一点点不会。可是如果吃很多很多就会。人会吃很多很多会蛀牙。对呀、啊。后来小鸡妈妈就来煮晚餐啦。小鸡他们跟爸爸去哪里呢？妈妈没。头痛痛了。对呀、啊，小鸡妈妈没有头痛痛了。真没有。因为它身体好啦。身体好了。嗯，刚刚小鸡妙妙的妈妈是不是有吃药？是。对，所以就好啦。你看这里有什么？小黄瓜。小黄瓜，这个是什么？番茄。这个是番茄啊，你也知道，这个是什么呢？香蕉。香蕉啊。嗯，这是果子。对，这个是果子。妈妈可以煮。对，妈妈可以煮。小朋友可以用锅子吗？可以。嗯，可以玩瓦斯炉吗？不可以。嗯，好。小鸡怎么还没长大？小鸡还没长大，因为他们没有吃饭呢。妈妈是不是在煮饭？是。好啦，然后他们小鸡他们去哪里了呢？洗澡。洗澡哦。他还没长大。对，你看他在做什么？这只小鸡在做什么？洗下面的澡。洗上面，那它上面在做什么？爸爸吹泡泡。对呀，它在吹泡泡哎，它好厉害哦。它吹大大的泡泡，它吹大大的泡泡给这个小猪看。哦，给吹大大泡泡给这个小鸡看，是不是？好、哦，好啦，后来小鸡都来吃饭啦。在哪边吃饭？在桌子上吃饭呢。哇，你看他们吃什么？他们吃意大利面呢。他们长大了。他们长大了吗？有。有好大好大，对不对？对。哎呀，好棒哈、哦！那他们这个有什么？这里面有什么？小黄瓜。小黄瓜，旁边那个红红的是什么？番茄啊，好棒！我拿一个。好，你拿一个来吃。妈妈有可以吃吗？拿这个给你。嗯，好棒啊！啊，谢谢一号。妈妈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吃饱了要做什么呢？睡觉。对呀，是不是都要睡觉啦？对。好啦，他们抱的娃娃是什么呢？他们好像每个人都有抱娃娃哎。这个是什么娃娃？熊熊娃娃。熊熊娃娃，这个呢？兔兔娃娃。兔兔娃娃，这个呢？猪猪娃娃。猪猪娃娃，这个呢？熊猫娃娃。熊猫娃娃，这个呢？狗狗娃娃。狗狗娃娃，你好棒，都知道哎。好啦，跟小鸡说晚安。晚安。好，小鸡晚安。哇，睡觉起来就吃早餐了，对不对？睡觉起来就吃早餐了。嗯，睡觉起来是不是要吃早餐？吃早餐，这有草莓，它又是草莓。嗯，草莓。它在煮。
煮饭。对，他在煮饭。他在吃饭。他在吃饭。他在煮饭。他在煮饭。这好姑姑是有什么嘞？是什么啊？我还要看大片的。你还要看大片的？还要看，我还要看这个。你还要看这个？是。好了，那我们先跟小鸡说再见，我们去看其他的好不好？嗯。好，跟小鸡再见。再见。